我昨天晚上在跟朋友聊天的时候，我们在想说我们喜欢的艺人是谁，老婆是不是姓周啊？对。那我就讲出那个名字，大家就说他跟蓝正龙结婚了。我昨天晚上超失望的。你本来喜欢周又廷吗？你昨天晚上跟朋友聊到这件事，然后你说你喜欢的是周又廷，对，我说，然后你不知道他跟蓝正龙结婚了，反正我恨你。你现在看到还会有女生让你觉得漂亮的，想要多看她几眼吗？拜托，我刚才这里只在偷瞄那两位。你也太没有礼貌了吧！你也有，这边也有。这样有吗？去偷瞄？还在争一口气？没有啊，我刚才是诚心的发脾气。我知道，我听得出。好没礼貌哦！我最喜欢的歌手是李宗盛 ，OK。哎呦！